你若落雨，你就会当秘伫厝对无？对。后面开始落雨啊！哦，水滴落来对无？你有感觉无？才有溪啊，这只才有溪啊，这就是你爱安尼，把浮出的，这安尼，浮出的就较。安尼有成功无？这样有成功无？大家好，我是郑少。今仔日我要带大家来高雄的大树。为什么要来这呢？因为这有一个足有历史的所在，伊叫做三河虾油。这是一个台湾南部自古早就有的烧庄仔的油，这个庄仔虾拢是用手工做出来的哦。今仔日我就要来这学习，看咱台湾传统是安怎做虾。你在干嘛？章鱼烧，你看你这个章鱼烧，你话你吃章鱼烧，你无看？合适进前，先来加一支冰。好，准备出发。拜托阿公阿妈、阿伯阿婶、阿姐阿姨、哥哥姐姐、弟弟妹妹，爱吃订阅、搁吃赞，还佫有分享给你所有的亲戚朋友。遮吼有4种无共款的物件，所以一般的庙是设做安尼。你会当比看卖啊，讲这物件是放伫即间庙的什么所在吗？这是放伫咧遮，这是伫遮。嘿，对，这是壁咧用的。对，这应该是伫遮。即块较特殊对无吼？你看伊跟其他的烧无共，所以其实即块伊是还未烧的，这是咱叫做土坯，这是还未烧的，若烧好的，才会变做咱看到的红色的，即块叫做清水庄，这是土坯尔，即块即块较特殊哦，你看伊边仔遮，伊有即个乌色的笋，遮有即个乌色的笋。这叫做眼子庄，嘿，这嘛是壁咧用的，即块，即个形较无共款对无？对。这是放伫厝顶的，即个叫做筒啊。这两个足像的对无？对。但是你看伊头前遮，伊有搁一个，搭一个花，即个叫做咱讲水珠。嘿，水珠，水珠也是讲迄个筒仔遐嘛是会动，这拢是咱用砖仔做出来、烧出来的物件，所以咱伫厝顶看到的时候，其实伊是安尼接起来的，所以这是上头前的所在，伊后壁就是安尼接起来的。好，这就是咱的一寡较传统的厝咧用的建材。知影这是要做啥物的吗？较早的话，这嘛是当做厝顶的厝遐，这叫做红遐，还是叫做白仔遐。我今仔要甲你耍一个游戏，我需要你的斗相共。来，咱这个是放伫厝顶的，咱今仔要耍一个小游戏，我希望你会当发挥你的想象力，你甲你先当做一间厝，咱头拄讲这是放伫厝顶嘛，所以你感觉你要安怎甲伊放伫你这间厝？好，真好，来，咱厝顶有啥物功能？你若落雨，你就会当秘伫厝，对无？对。所以是因为安怎？有厝顶会当互你秘伫内面，红遐伊厉害的所在。就是讲为什么伊会当放伫厝顶，人秘伫厝内面，咱袂互迄个雨压着。所以我即马就要来假做落雨的时阵，要甲水滴伫即个红遐罐顶哦，后面开始落雨啊！水滴落来对无？你有感觉无？这会当啉，这袂当啉，头毛够有淡呢。这拢是干的，这拢是干，所以毋是互即个水淡的对无？好，所以表示安怎？即个遐有甲你保护着对无？好，你来望看卖啊！你望看卖啊！伊即马是淡的还是干的？
边看卖看有水无？无呢，无水，吼啊，所以其实你摸起来是呆对无？因为你的手无淡淡，吼啊，所以水走去对呀，咱头内面，吼啊，所以这就是咱遐厉害的所在，吼，你看这边遮无看到水呢，对无？但这边遮有水尔。对。敢真正这厉害？各位海岛囡仔兄，我来替你试验看嘛。你看，你头拄啊遮尔济水对无？但是这边拢无看到水，拢无看到水的痕，迄个水痕。但是这边遮你有看到，真大。哦啊，所以就表示讲，这块遐伊会安怎？吸水。吸水，无毋对吼，伊会吸水哦吼。但是伊会吸水，伊袂甲你安怎？伊袂为遮流水落来哦，吼，所以是毋是足厉害？对。你要洗身躯是？即间有超过半年的虾油，功夫真正济，我讲可能会老高去。即马就拜托露露老师，请为大家介绍。来到三和遐用呢，其实阮是希望会当互大家去了解讲，较早的人是安怎来起厝，啊，所以伫现场其实会当看到讲，阮甲即个建材直接做一个工法吼，施工的部分的一个示范，好，所以咱看到即这叫做刀仔装，吼，刀仔装的方式，你会当看到伊是用即个大地的砖仔来去贴的。贴做咱讲做岛的一个形，吼啊，所以这是咱闽南的建筑伊的一个特色吼，特色就是伊会起这种刀仔装的墙壁。啊，那这边这个呢，就是咱常常咧讲的迄个竹编墙，吼，用竹仔来去编的一种方式。你现地有啥物材料吼，你得用这个材料来做，所以你会当看到伊就是竹仔，啊，搁一寡土。吼，来去做这个围一个墙壁的这个施工的方式。这边遮吼，就是有用到咱讲的这个土角，哦，伊就是用这个土啊，甲做一个砖仔的形了后，烘好打，吼啊来做这个壁的这个材料安尼。啊，你会当看到较早的人，伊咧做这个壁吼，伊拢有足侪工序。譬如讲，这个是竹子编好了之后，伊外口再去勾这个土，但是这个土伊会搁染一寡稻梗，加强伊的这个粘着性。吼，这白色的部分毋是油漆咯，哦，咱较早的这个方式其实是无用到油漆的吼，这是咱讲一种灰泥，哦，灰泥的这个材料来做一个防水，哦，会当。卖互咱的这个水吼摄入去咱的墙壁内面的一种方式，所以你若较近的来看，其实伊会高足侪赞的，哦，会当去做到一个真好的这个防水的功能性安尼。这是阮现场甲较早的墙壁吼安怎起起来，那利用这个方式，咱嘛会当互来现场参观的人了解讲，哦，这个砖仔的物件，啊，搁咱较早起的厝是安怎来起的。安尼因较有一个了解安尼，厝顶的部分吼，侧面的这个墙壁通常咱拢会做一寡装饰，吼啊，甚至伊的这个造型吼，嘛有用咱的风水的概念吼，咱讲五行吼，金木水火土吼来去做一个无同款的造型。啊，当然这是算讲咱落尾一寡学术研究的时阵，咱去做一个算讲分类啦吼。啊，那实际上较早的师傅咧做的时阵，其实伊无这么的严格，吼、啊，所以主要是看伊设计，伊想要设计什么型，啊，主家的意思，好，所以其实咱嘛会当看到迄种有西洋风格的方式啊，是讲日式风格的方式。好啊，那一般咱若伫庙咧看的话，吼，咱就会当看到伊这个部分会做很多装饰的图案。好啊，这边才会当看到，就是说有书卷啊，吼，还是讲如意的图，吼，还是讲麒麟，吼，有足侪种的这个图案，吼，来去做这个部分的装饰，安尼。露露老师对我有影好，伊特别拜托一个阿姨，伫咧工作区遐等我。
这个阿姨是一个老师傅，是做单仔甲水煮的高手。大家海岛的囡仔遐，赶紧缀我行。啊，即摆阿姨伊就是咧做即个，阮叫做筒仔的即个建材着。啊，咱尽量莫用手摸，用目睭看。好。啊，你看伊安尼做圆圆的即个造型，吼，啊，你会当先看迄个咱阿姨伫遐咧做，啊，你看伊安怎做。好。哦，阿姨的手足厉害的哦，伊会当一遍做几啊个哦。阿姨你好。这接来就对啊。哦。吼，啊，伊即马爱甲伊黏头前吐出来迄块，啊，伊为着无要互伊变形，吼，所以伊会有一个咱讲的模具，会当互伊固定，吼，安尼伊黏起来较袂歪七错高安尼。啊，这是要安怎量？要安怎量？你知影这是啥物材料吗？知。唔知哦，其实伊即马这是土尔哦，哦，伊是用土垒做的，啊，所以咧，伊黏的时阵，伊是用咱讲的一个土浆，还是讲土膏，去甲黏起来吼。你看阿姨即摆的动作，吼，伊会先甲伊抹淡，吼，啊，伊边仔遐有土浆、土膏吼，啊，伊就会甲两个部分甲黏起来。那么露露在量这是要创啥物？哦，这就是到时咱若黏好势吼，咱就会入药落去烧，伊才会变做砖啊，吼，变做是遐，才会当家起来起伫厝顶、管顶。做时水的时间到啊，大家来看我顶功夫。等这个好你顾啊。安尼介绍一个，这个是阮的头家妈。哦，头家妈。哎，头家妈。头家妈，哇，头家妈来干工啊！我要互伊知影我有乱搞。嘿，啊，阿姨甲你教哦，吼，啊，你来做看卖啊。哎，对，好，今天这样就好了。OK。我甲这拢有头的。哦，好，OK，好。我有跑的所在嘿，你来等我感受。哦，好，安尼好 ，OK。你这先生你怎样？贵哦，安尼。你这，我安尼贵，不点啊，再一次平行。有点记忆。安尼是黏的啊？对。安碰起来，提筋。哦，洗管。洗管。哦，安尼。看。爱看。才有溪啊，即只才有溪啊，啊，这就是你爱安尼，甲扶住的，就安尼，扶住的比较地方，拄一半咯哈，这一半，好，安尼好，好啊，轻拍哦。嘿，收圆圆，安尼收圆，啊，再收安尼，好，胶，对，啊试嘞，你要试的爱对调，有落位相平啦，相平安拄着，从你的大拇指大头部吼，撸落来，哎，对，撸了，哎，对，
好啊，这样轻轻的，对，摸起来，摸盐的，不重的，听下先，轻轻啊放，安尼才会掉，轻轻啊，对，啊这边嘛爱放，轻轻啊，哦，安尼，嘿，对，安尼也可以，嘿，安尼也算，对，安尼，你包这个，拢无伊嘿，甲笋拢无伊安尼。安尼有成功无？这样有成功无？表现安怎？这当做重的你个哦，好诶，做重的你个哦好。诶，来你都袂讲哦，啊你做这题足水的。歹势啦，这是真无遮简单，爱练一段时间，才有法度出师。要毋过阿姨真正听我，为着要互我顶威风，家做伙摕来互我展示。恁看是毋是足水的？来到即马，阮有想到较无共款的方式，会当甲砖仔变做无共款的砖仔，要安怎甲变？我来变一个魔术互你看吼，这是头拄仔咱介绍的起厝用的砖仔，我的创意就是我改变做遮细的，遮细的砖仔，你感觉变做遮细的砖仔，伊会当摕来做啥物？骨牌、骨牌会当互你佚佗，对，即个物件。洗衣板、洗衣板，伊变做较细的对无？你感觉伊会当摕来做啥物用途？安尼是安怎？发出声音，发出声音，有声音。好，伊若是要安尼用的时阵，伊会当摕来做啥物？你会当又看卖啊的吗？放肥皂，哦，你若足巧，无毋对，这会当放纱文。对，好，还有即项物件，这嘛是较早的人咧用的。你知影较早的人用这是做啥物用途吗？煮水，煮水。对，好，差不多90%。其实这是较早的瓦斯炉、压缩炉，较早的人是用这来煮饭、炒菜。这个名叫做灶。这个灶我嘛甲伊缩小，甲伊变做遮尔古水，你会当放伫桌顶。即摆的人有诶，拢会用精油，就是伊会有迄个香味的，你会当甲伊放伫遮，点一个蜡烛，互伊香味会当走出来。这就是阮即摆做的即个用砖仔的创意，无共款的方式，跟较早起厝的即个物件是改变做无共款啊。我咱前所看的，这遐伫古早是起厝的建材，即马煞变成放伫咧厝内底的艺术品。如老师讲嘛，要互我来试做，体验一个做艺术家的感觉。小李先绣的即个图样，看你有想要画倒一种的？是，你是绣家，好，安尼等下你会当跟画即个。你会当要看嘛？你这若画了，你若炸等于会当做啥物用途无？杯垫。无毋对，你若啉饮料的时阵，你就会当甲你的饮料放伫罐顶，咱这会吸水，所以伊就袂互你的桌顶澹落落。咱即摆要帮伊画色起哩所以你等下会当用遮的色，你想看卖你要用啥物色甲画？你画的时阵，咱爱画伫即个身躯，身躯的所在，莫伤济。嘴角，阮希望讲会当互咱的小朋友，因为恁较早拢毋捌住过即种厝，当互恁利用安尼的一个机会来熟悉较早的人是安怎做即个工课，较早的人是安怎起即个厝，
啊，咱会当为这个厝去学到什么物件？三号虾油伫古早是最出名烧虾的所在。台湾有遮侪庄仔拢是为遮出来。啊，毋过时代改变，因即马转型做台湾各级的烧货，伊遮侪药啊、古厝甲古迹，拢会使看到三号虾油的作品。无定着你上喜欢的古迹内底，就有因的作品哦。好，啊，即马咱就来做一个挑战游戏。好，咱来升这个骨牌的挑战。好，安尼准备好了吗？准备好啊！好，安尼开始。伫咱台湾人的心肝头，拢有一间面店，伊是伫巷仔口，也是你的记忆内底，啊，时不时啊吼，甲你鸟者，互你流喙烂，互你流屎。啊，对于大树街仔遮的人来讲吼，就是即间阿婆面。哇，你看这个肉臊，看到肉臊就流喙烂，啊，甲这个肉臊啊吼，浇咧面顶头，啊有葱啊。迄种是上事实的，重点是你个会用掺这个咸油。这个咸油其实也吼袂遐尔啊咸，重点是你淋落去了，甲这个面，啊这个料做蜡做伙清出来，这个香气，这是咸油上迷人的所在。啊，这阿婆面的变成皮薄啊，佫实在，哇，足大地的呢，真正是这个阿婆的迄个拍手就对啊。咱台湾人有时阵要食面吼，无一定爱食面，咱是为着咱爱迄碗清汤。有人讲是感情汤啊，就是免钱，啊，就是教你这个大面边啊，真有诚意就对啊。咱即间阿婆面啊，吼，早落去菜市啊，买一个你的大骨来控啊，味好食啊，加一寡芹菜，这就是好食的这个清汤。有时阵吼，咱爱食面，佮爱配这个清汤，简单。就是咱台湾的好滋味。啊，这间店嘛吼，生意做好的吼，伊是透早中昼暗时拢开，足侪人拢来排队的。除了这个面以外，你看这个卤味拄啊拍开，哇，遮尔啊青草，袂输行入来这个好食料的宫殿内底。互你看，有鸭头，有翅，有肠仔，有三汁仔，有卤卵。豆干、米花、海带，还有煎等等，哇，欢喜，拢甲硬来配这个面，这就是咱台湾史上盛华的青草。人的心目中，拢有一间心爱的味道，像这间阿婆面的态度，佮做好、做亲切的，这就是咱台湾生活的幸福。这个面搭食完了，就来涮脆尾。面搭是烧的，咱就来冰凉来这个大树阿外仔冰店。啊，遮的料拢是真材实料的哦。你看这个串冰，哇，料足济，真正是透心凉。啊，遮的果子当然也是着时的，有这个往来加蒜仔。啊，你会当加一杯这个往来汁，是伊的手路是上出名的。这么好食的面搭，也甜蜜清凉的冰店。无论是大树人，还是外地人，这是咱台湾吼，这个食食的标准的 SOP。因食面搭有配汤，有卤味，过来用这个冰，食一个冰透心凉。多谢你来到三江搬厝。多谢你来甲我斗搬厝。好，多谢你来斗三江搬厝。多谢你甲我搬厝。多谢你来甲我斗三江搬厝。多谢，多谢你来甲我斗搬厝。多谢你来甲我斗三江搬厝。
多谢你来斗三工搬厝。中文的帮忙是咱常常用的一个词，咱咧讲帮忙的时阵，其实有两种用法吼。一种是后壁无加要斗做的代志，一种就是有加。这两种咧中文拢叫做帮忙，但是伫咧台湾话其实无啥共款哦。即摆你若问一个人讲帮忙的台湾话安怎讲，伊可能就会甲你讲是斗三工，还是斗骹手。但是其实斗骹手还是斗三工，用咧台湾话的时阵是讲后壁无加代志的时阵。比如讲，咱会讲多谢你来斗骹手，还是讲来我来甲你斗三工，甚至你嘛会当讲我甲你斗帮忙。但是你后壁若有加代志的时阵，咱就会干那用斗。譬如讲，我来甲你斗搬厝，我来甲你斗洗衫，我来甲你斗顾囡仔吼。这个时阵，咱咧中文虽然拢是嘛是讲帮忙，但是咧台湾话，你就干那会当讲斗，后壁就通搁加其他的字啊。这种讲法，真侪人即马较惯是讲中文，所以伊就会想着讲中文的帮忙，在台湾话叫做斗三工。所以伊咧讲话的时阵，伊就无分，伊可能就会讲，我来甲你斗三工搬厝。这种用法愈来愈侪人咧讲，但是我嘛是爱提醒大家，伫台湾话内面，你爱有分，后壁无加代志的，就是会当讲斗三工、斗骹手、斗帮忙。但是后壁有加代志的时阵，你爱会记，其实就是斗搬厝、斗顾囡仔、斗摸物件。斗洗衫、斗买菜我想到一个我囡仔时代常常听到阮家的时代人会讲你要甲我去菜市啊斗拌菜无？所以其实中文的帮忙咧台湾话爱分做两种，所以爱记好清楚，嘛爱用得着。咱的政府古早的政府爱检讨。咱若咧教育，都爱讲咱拢有迄个啥，咱拢是中国人，大家拢黄茶子孙有无？咱拢是呾黄茶啦尧舜，什么周公啥？你知影？当若安尼讲袂了，大家看咱大家共阮会的，你爱听爸爸的话，对无？大家拢一家伙啊，两岸一家亲嘛。所以你台湾爱听我的话，是台湾袂使家己有家己民主政治。安尼了，作为人起毛歹。那安尼我的花嫌你花无啥共款。所以你感觉讲，那安尼我就参关注伊若有关系。安尼我就免讲啥，听你即个啥北京政权的话，安尼政权政府即爱负责任讲。一般的人讲，因的血统内底有原住民，其中大多数的原因是教育太过强调的，当一个移民社会啦。来了，大家会人做一种正式，迄种男，比如讲汉人甲原住民的男配比例有真悬，我足保留的。因阮所理解，当初伫清朝时代，咱毋是讲真侪罗汉脚来咱台湾做工课，对无？罗汉脚查甫若无查某，就带原住民。咱若有靠为了迄个算术你只算看嘛啦，就罗汉脚一年落来10万人，原住民才6万人尔。所以若看真正历史事实，是罗汉脚偷渡来，嘛真侪历史拢咧讲，真侪伫福建甲广东遐人专门咧掠查某人，放伫船底，骗查某人放伫船底运来台湾后卖啦。所以咧，台湾的历史是个查某人，伊个祖先是去互人骗来。我意思讲，若一般的社会环境敢若较歪，咱门当户对，若较歪去带就讲无共款语言。无你若去登去顶后头厝，讲无共款的话，大家会无啥，大家带共风俗共款。再讲我一个只，就是讲汉人甲去带原住民的比例。阮所了解是讲，一般照社会风俗习惯，应该是介济。若一般来谈，即讲伊个什物，安尼用落有即种有家谱，还是有血统，即可能的原因，我从政府爱负责。
上讲大的责任。咱咧讲历史，就爱讲血统，啊，你讲古，大家就起模板。这个故事，阮的观点是讲比例偌济咱唔知，但我讲做你未想过济，未想过济。